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现在去修一台空调，用户说报故障代码不智能，现在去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就是这一台空调，通电一会儿报 P4， 压缩机位置保护不工作，外机我已经拆开了，是外电控的问题。有网友私信我说这个电控是怎么拨码的，今天来说一下。首先要看一下这个旧电控上面的编码，上面一般有压缩机的型号，有的时间长了，编码掉了，就直接在压缩机上看也可以。这块旧电控上面标注压缩机的型号是 ASN98D22FZ。现在把新电控打开。看一下，每一块电控侧面都有拨码说明，电控里面还有一张说明书，上面也介绍得很清楚。这台空调用的压缩机，按照拨码头就不用拨码了，就默认码全部为0。现在来看一下拨码开关，电控不同，拨码开关也不一样，有的只有1轴，有的有2轴。这个上面就是2轴构成 ，SW1 和 SW2。SW1 1-5为拨压缩机型号，第6个是拨风机型号。SW2 第1位是拨能效，2、3级为0；第2位是拨机型，32、35机型为0；第3位是拨制冷剂或者电抗器类型，2制冷剂或者电抗器并电容的拨1，不是的就拨0。第4位降噪拨码开关，默认拨0。这就是电控附带的说明书，上面介绍的非常清楚。再把连接线插接起来，等会儿装到外机上面去试机。这个接线单子上面都写的有颜色，这个是蓝色，蓝色插蓝色。红色、黑色、再插电抗器的连接线，电抗器插在这个位置。现在把电控装到外机上面来。有些网友看到了，在那里喷，说只换不修，太简单了。这都是免费更换，哪个用户会让你把他的旧板子拿去修个3、5天？电控已经安装到位。现在把电软插头插起来，通电试机。开机。来看一下外机。风机已经启动了，压缩机
也已经正常工作了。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。